范丞丞地地道道的零零后，而姐姐范冰冰地地道道的八零后，两人相差19岁。2017年，范丞丞出现在人们的视野中，随后前往韩国并当上了练习生，在拥有一番才艺后来国内参加选秀节目，成为了 Nina Percent 成员，成功出道。或许在大家的心中，人们只知道范丞丞是范冰冰的弟弟，也正因为这样的身份让他在娱乐圈舒舒服服。毕竟姐姐的地位在娱乐圈实在是太响了，自出道以后，范丞丞的热度和话题一直都名列前茅，让所有艺人羡慕。在参加比赛时，范冰冰依旧被人们叫做范爷，也是当之无愧的娱乐圈大佬。当时正在和李晨谈恋爱，范丞丞不仅有了姐姐的保护，也有了李晨的保护。在拥有这样的环境下，注定范丞丞的成功。范丞丞的身世一直是娱乐圈里人们经常提起的话题，相信不少小伙伴听过范丞丞是范冰冰和娱乐圈大佬的私生子。毕竟两个人年龄相差了整整19岁，范丞丞在知道后认为这一说法太无语了，称爸妈老来得子。妈妈在45岁那年才生下了范丞丞，范丞丞对谣言的散布者进行了控诉，并且在法庭上提供了有力的证据，并证明了和范冰冰姐姐的关系。就这样，范丞丞一路顺风顺水。可令人没想到的是，范冰冰在2018年因为某事件彻底凉凉了，而弟弟也跟着遭殃。范丞丞虽然没做过什么，但也成为了大家的闲聊。范丞丞从天堂一下掉到了地狱，也就是在这个时刻，李晨选择了离开范冰冰，范丞丞一下子失去两大背景，在娱乐圈也无法顺风顺水。因姐姐的关系，工作受到影响，公司也不安排工作，每天在家里等待通知，连续3个月的时间没有任何的工作。在一档恋爱节目中，范丞丞提起了范冰冰，结果在场的嘉宾没有一个人说话，主持人立即打断，并念起了节目的广告。当时的场面别提有尴尬了。虽然现在的范冰冰已不在屏幕前活跃，但是在背后用关系还是帮助了范丞丞，私底下也拉到了很多的资源。相信在未来一天，范丞丞能获得很高的成就。